过来一顿揍。接着好情绪。悠悠你是有基础的，对不对？有基础。来，不要让他们，我吓死你！你看我的。哎，我进来了，哎，我出去了。哦，我。来背我。哎，你们还没让我许愿呢，就是这个。追名逐利那种感觉。啊，打起来了，打起来了！走吧，走吧。带你去，你怎么样？快吃东西。不吃就不吃。我操！说了这句话之后，我操就坐到这儿。我说这有什么用啊？揉啊，接着揉啊，疼啊 ！Let's go！然后马一点反应都没有，是不是？还得表情贼夸张，你知道吗？还得皱眉。Go！ 完了，我跟你说。唱着那个是动力火车，下回。哎呀！里边我打我啊！